大家好，我是爱维修的老帮菜。今天给大家分享滚筒洗衣机轴承水封的更换，一定要看完哦。首先，在内桶轴上涂抹润滑油，轴承要买进口的。下面小哥哥、小姐姐们跟着我的镜头进入实战吧。首先安装最大的那个大轴承。安装轴承前，一定要先吃饱饭。这个活可是要抡大锤的。拿着大锤用力敲就完了，哈哈哈！但是不能搞坏了哦。接着再安装水封，水封上弄点润滑油，这个不用解释了吧？就是好办事。嘿嘿嘿，我就知道你又想骗骗了吧？前面搞完，再搞后面。哎，小哪去了？你也太污了吧！我是说后面的轴承。轴承水封安装完后，开始装配内桶。紧接着安装皮带轮。下面安装外筒前盖，注意要冲准螺丝眼，螺丝到位就行了，千万别把吃奶的劲都拿出来，不然你会后悔一辈子的啊！接着安装配重石头头，安装时千万要注意你的脚丫，很危险啊！装配螺丝力度要小点，并且要装紧，不然洗衣机里面的叫声会很刺激的啊！下面再安装洗衣机前门板，这个东西有点不好装，螺丝在里面，不怎么好下手。紧接着安装电脑板和洗涤剂盒。安装门锁与密封圈，密封圈固定钢丝圈有点不好装哦，要有耐心，你一定会 OK 的。
装顶盖、装后盖，总之该装上的都要装上，千万不要给自己留一样东西当做纪念，不然客户会把你当成纪念的哦。哎呦我的妈哟，终于搞完了，接上水管，接上电，最好再沏杯茶，慢慢的等试机完成。试机完成，非常 nice， 谢谢朋友们观看。没点关注的小哥哥、小姐姐们，用你发财的小手帮老帮菜点一下关注。